咦，奥特森林里怎么会出现了这么多的工程车呢？这也太奇怪了吧！我要过去瞧一瞧。有挖掘机、搅拌车、翻斗车，还有各种车子，太多了。哎呀，不好了，前面怎么在冒火光和黑烟啊？我的天呐，出大事了！原来是挖掘机和垃圾车在这发生碰撞，燃起了大火，现场浓烟滚滚，一片狼藉。旁边就是奥特大森林，要是大火把旁边的树木引燃了，那可就是一场大灾难呀！我要赶紧去找奥特消防队的消防员来帮忙才行。小赛罗焦急地跑出去寻找奥特消防员。跑了好一会儿，才在一个大门外发现了正在跳科目3的迪迦奥特曼。迪迦叔叔，大事不好了呀！你就别跳舞了，我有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小赛罗没看到我正在练习舞蹈吗？有什么事情比我跳舞还着急？慢慢说，我听着呢。哎呦喂，这次不一样啊！前面树林里出现了特别多的工程车，有挖掘机和垃圾车发生碰撞，引发了火灾。旁边就是参天大树，大火要是蔓延过去，那可就麻烦了。什么情况？森林里出现了车祸，燃起了大火！我的天哪！森林防火可是特别重要的。小赛罗，你立刻进去找赛罗队长他们来帮忙。我先过去现场控制火势，抓紧时间，咱们立刻开始。迪迦交代完事情后，就孤身一人往事故现场冲了过去，而小赛罗也十分焦急地开始敲打大门。可是无论他怎么敲门，就是没有人回应。这一边的迪迦此时已经拿着灭火器靠近了着火点，他奋不顾身地拿着灭火器就冲上去开始灭火。虽然没有任何防护设备，可是迪迦却丝毫没有退缩，他为了守护森林安全，拼命地想要压制住大火的蔓延。10分钟后，由于吸入了大量的浓烟，消耗了身上所有的能量，迪迦再也坚持不住，晕倒了。而他的付出也为救援争取了大量的时间。此时的小赛罗也终于来到了城堡内，找到了赛罗奥特队员们。赛罗爸爸，大事不好了！怎么你们也在这里跳科目3呀？大家快停下来，出去看看吧！森林里有工程车发生碰撞，燃起了大火，旁边的树木都有危险。迪迦叔叔第一时间已经冲过去灭火了，他一个人肯定是无法扑灭的。大家赶紧过去看看吧！再这样下去，光之国都会有危险的。小赛罗，你说什么？森林里面着火了？怎么会出现这种事故啊？为什么不第一时间给我们拨打电话寻求帮助呢？迪迦一个人出去灭火也太危险了！奥特队员们，大家立刻集合上车，我们现在要去灭火支援迪迦，不然他一个人会有危险的。赛罗开着消防车，带领着大家全都往森林里赶去了。没一会儿，来到了车祸现场，消防车立刻开始喷水灭火救援。15分钟后，大火被浇灭了。赛罗随后下车去查看情况。哎呦，幸亏来得及时，要是再晚2分钟的话，周围的树林都会被引燃的。大家以后可一定要小心呀！发生火灾记得及时拨打消防电话。迪迦跑到哪里去了呢？我要去找找看。哎呦，怎么回事啊？迪迦你怎么了？怎么会躺在地上了？你快醒醒啊！我一路紧赶慢赶，可是还是迟到了。你为什么不等我们呀？迪迦，你快醒醒好不好？为什么你身上的光都消失了？难道大家都不需要你了吗？求求你不要离开我们，快醒醒吧！